Hello，欢迎来到我的频道，温哥华托尼先生 Tony Vancouver。在网友的推荐下呢，我们也买了一款这个网红的这个打磨机，这个是那个 Surface 的一个打磨机3×4的。在我们买的时候呢，用下来是感觉是不错的，它有一个自带吸尘的这么一个口，我们用普通的这个吸尘器吸呢，它的效果并不是很好，所以呢，如果是因为它的粉尘非常的这个细哈，fine dust，所以呢，在打磨的过程当中呢，如果这个口罩戴不好可能会对这个打磨的人呢，有所这个健康有所损害，所以呢，我们去买了一款比较好的这个 Fast2 的一个吸尘器。那这个吸尘器呢，需要有个接口。我们在网上买到配件之后，我们发现有一个问题。因为很让我惊讶的是说，这个是厂家生产出来的这个配件呢，并不完全的这个就是说做的这个很标准，它做的比较的大啊。你看这个后面有一个这个旋钮帮助你把这个吸尘器的管子固定到这个打磨机上。那这个呢，就是他们厂家生产出来的这个配件。这个配件有一个这个螺母，这样可以旋进去。这一头呢就连接这个吸尘器。这个吸尘器呢，按道理来说是一个1寸口径的这个管子。那我们现在用这个新的吸尘器按道理来说是插进去的但是呢，让我万万没想到的事情呢，它的尺寸并不是很配。可以看到其实这个是大出来很多你要是当然这个是胶皮的，你要硬插呢还是可以插进去的，但是呢会损害这个胶管所以呢我们今天看看能不能做一个革新我们用机器把它来切一刀，不行的话可能来切2刀，甚至如果说它还是很大的话，我们来对称上下左右切4刀。今天来看一看这样改能不能合适。现在呢切了2刀，上下2刀还是有点紧，那我们考虑说是推这个纵深的方向再切1刀。这个就是我们切完的这个部件儿。实际上呢，我们是在上下左右切了4个口，这样呢，在它挤压的时候，让这个口的口径能够适当的变小，能够方便跟这个吸尘器的这个管道相接。以前的这个口是很大的，大概大了有很多，所以你硬插进去呢，会对吸尘器的那个管道要损害，所以这样改了。但这次呢，有一个缺点，我们没有在意它这个刀口实际上多切了一部分。那我们在装的时候呢，现在装很方便，以前装很费劲。装的时候呢，我们会看到有一个刀口露出来了，那怎么办呢？我们这时候可以用这个胶带临时做个补救。这个是当时没有考虑好，做一个密封就可以了。这个作用呢，其实就是在于一个密封。考虑的欠妥，百密一疏，
没有考虑到这个刀口切的有点太深了。但这样装呢也不影响使用。这是一个橡胶的口，所以原来卡是很难卡进去的，现在因为它有4个口之后呢，就很容易就进去了，就 OK 了。这个时候呢，我们再把它连起来就比较简单了。这个时候就可以了。